什么情况？你隔这么远怎么打的我？空间转移？封会长为了收买我，把自己心爱的宝贝女儿拿出来，他为了收买你呢？是不是只跟你说了几句不痛不痒的话？ 你才几斤几两，还敢跟我比？我的价值我自己说了算。张楚岚，我好话歹话都已经给你说尽了，今天你留也得留，不留也得留。小姐，大楼里闯进了一个奇怪的女人，谁都拦不住，马上要闯到会长办公室了。张楚岚。 站住！那个，你们天下会太热情了，我有点受不了，我先走了。什么情况？你隔这么远怎么打的我？空间转移？没错。 这就是我的异能。今天你要不打倒我，就别想走出天下会。风小姐，别逼我出手啊！ 你的金光就已经散掉了，接下来没有护体金光，你可挨不住我的拳。有什么好笑的？脑袋被揍傻了？洪小姐，打来打去的，咱们也累，也浪费时间，不如我们打个赌。打赌？赌什么？啊！ 就赌我能破掉你那个神出鬼没的拳套，如果我赢了，你就放我走；如果我输了，我就加入你们天下会。你能破解我的百步拳？我答应你，你说，你不讲武德啊，还没说开始呢。 我去，打到他牙齿了！准备好了，开始吧。我倒看看你怎么破！怎么可能？你怎么知道我拳头的位置？这次看你怎么破！ 凤小姐，你输了。为什么？自己慢慢想啊，我先走了。等等，你不会是要反悔吧？我封杀燕说过的话从来不会反悔。你要走就走。不过我问你，我只见过雷法能防御，但我从来没有见过雷法还能预测的。你说这个，我管它叫小白虫，是我学会雷法之后自己发明的。 终于知道我父亲为什么让我拉拢你了。